些外卖平台那就故意罚你们的钱，他们有没有可能把罚款当成盈利的一部分？这是前几天有一个哥们儿跟我聊的一个话题啊，我以前从来没这么想过，但是我现在仔细一想，不是没这个可能啊。我来随便说几个东西，就第一种啊，系统派单乱的问题，这个系统派单毫无逻辑可言，一塌糊涂啊，给你们派单 X 型派单。W 型派单 M 型派单，乱七八糟型派单啊，就是这派单根本就不顺路，跨天桥的过河的就这么派给你了。这种情况你们说超时不超时？超时了以后罚款不罚款？每次遇到这种情况了，骑手给客服打电话，客服就说：哎呀，我们会优化这个派单路线。优化他大爷啊！他派单就不能一条线吗？啊？怎么着？就非得这么派吗？啊，还有啊，你明明手里有3个订单，时间来得及没有问题，但是这个时候系统咔给你塞一个单子啊，塞一个单子就塞在你的这个订单的中间啊，非常的巧妙，刚好卡在你顺路的中间，导致的结果是你手里的订单时间都不够了，注定超时。你给客服反馈，客服说派单没有问题，不能取消订单，取消订单就罚你的款然后呢，如果你觉得这个有问题的话，我们后期会优化他大爷，越优化越差。再比如说商家门口就有骑手歇着呢，那个平台非得把单子派给很远地方的骑手，按道理来说，商家门口就有骑手，派给他不是更方便吗？他不给，他就给你派得远远的，这个骑手来回跑，反正超时就罚你的款。为什么呀？我就搞不懂就是这个东西我有经验我店里面呢有外卖小哥进来吹空调，这个店里面外卖小哥都闲着，我店里面来了外卖，我问他，我说这个订单派给你没有？他说没有啊，哎呦，半天没单子，等得慌死了，对吧？然后呢，半天了，哈呲，有个外卖小哥骑了3-4公里跑过来，我说你从哪儿过来的呀？什么地方过来了，热成狗了，不是我就想不通，我店里面就有骑手闲着呢，没有下线，为什么不派给他，非得派给老远的骑手？我想不通，你们知道吧？再比如说，外卖小哥现在被那个虚假点送达搞疯了就抓到一次虚假点送达罚款50。这个虚假点送达，我觉得现在是大问题大到什么程度？就是你亲手把餐交给了客人，有的时候都会判你虚假点送达，就什么情况你搞不懂前段时间有一个视频网上特别的火，就我不知道你们看了没有，就是有一个外卖小哥送一个餐送到顾客手里面，然后系统判定他虚假点送达了，罚款50了。这个骑手呢就跑到那个工地上面去问啥情况，刚好碰到那个老板那个老板呢就把那个点外卖的人给叫出来了。那个人很懵逼的说，我没有投诉你手机掏给他，给你看，我没有投诉你你来看嘛，对吧？那个视频你们可以去搜一搜，非常的精彩。就这个事儿那个骑手就很懵逼，为什么呀？亲手把餐递到你的手里不存在说什么距离嘛什么 GPS 距离问题嘛，对吧？那顾客也没有投诉，为什么就虚假点送达了呀？罚款50，对吧？我跟你们说这个虚假点送达现在是大问题，很多骑手挨了这个罚单莫名其妙，而且这个事儿你很难自证，因为你联系不上顾客了呀，那个都是去虚拟号码过1天以后就联系不上了，对吧？那个平台说啥就是啥了呗。还有很多就是你们细细想来，骑手罚款难道都是骑手的错吗？有的时候骑手没错，但申诉就是申诉不过，那有没有这个可能性？还有那种下雨不堪免责，咱都不说补贴，他下雨不堪免责，那个水那么深了，下着雨，对吧？他不堪免责，他不是想罚款，是想干啥，对不对？这个平台就故意罚骑手的款呢利润罚一个是一个，都是利润对吧？纯属猜测，没有点任何平台的名字，请勿对号入座，好吧？